锵锵三人行，今天又停看了半天资料，今天没什么，今天全国最大的话题就是这个两岁的小妹妹小月月，小月月现在在广州的这个佛山医院、是广州陆军总医院吧，是吧。哎，我这个生命啊，我觉得这个生命就算完了。我们看看照片，这个小朋友的照片，说是这个，你知道我现在了解了，他这个脑疝形成，知道是什么？他就是第一下撞了脑袋，撞了脑袋以后啊，会血肿，会血肿。这专业的治疗啊，就要开颅的，就打开脑盖啊，这样你压力，但是如果没有及时打开啊，就出现他的情况，就压迫脑干，脑干就是管你这个呼吸的呀。所以现在他呼吸啊什么都跟植物人似的嘛，就靠机器。是。现在我今天甚至一度看见一个消息，说这小孩已经被宣布脑死亡。后来他们说还没有。对，反正就介于这个之间吧。就医院现在还不希望放弃最后一些希望了，所以现在今天我刚看到的资料也是最新是说，就是不能自主呼吸，然后呢，可能就是接近植物人状态，但是医院还是在抢救当中，希望可以有奇迹发生。哎，佑婷，你看到之后，你的感觉怎么样？其实我要说的是，这个视频出来的时候呢，我比较讶异，真的还是那经过的路人，怎么不会有人多问一下说，或多看一下说，这个怎么会有个人体啊躺在路中央？这不是狗的，如果你就算一只流浪狗被撞死在路上，你都要看一下的吧？怎么会没有人看一下？那我相信司机撞过去的时候，可能因为下雨，可能很多原因，他不敢去承认说他是撞到了一个人，他可能有一种逃避的心态，觉得压到一个东西。他就过了，这是一个司机的过失伤人，但是重点是小朋友的生命，这十几个路人其实都要同样负责的。你说这个司机延迟急救的时间了，对，你说这个司机当时的这个感觉啊，这个家辉也撞过人，他可以。没有，我撞人不是开车嘛，可是我先收回这个事。我听又提到说哈，那十多个人所谓的见死不救，当然在于说，我猜是判断问题。你判断在什么情况下，我那个是不是人？我救了他，或者说就算不要说救，我停下来会有什么后果？那据我们知道，在中国社会不同的城市哈，经常会发生一些事情。你做好事哈，然后结果是惹祸上身哈，上身。所以说这个判断的错误，我觉得假如你说责任的话，整个社会都有责任了。当你不断看电视、看报纸新闻，就说哎，谁救了谁谁谁，结果还被告。还罚钱来坐牢的话，你后来呢一定跟你小孩说，你不要救人，不要乱救哈，要判断，那是可以理解，当然不一定能够接受。说我那个撞死人啊，太可怕了，没有了，那是因为我都不敢看这个视频，因为让我想起我有一趟的经验哈，几年前，不是开车是走路，我去中环嘛，跟我太太约在一个很大型的 shopping mall 商场那边，我在等他，在一个喷水池旁边等他，站在那边等啊，到处等他还没来哈。台湾女人嘛，总是迟到的嘛。这边你要加这么一句。对，我台湾女人迟到，那我就等。结果呢，我一直在等的时候呢，当然不会白等，一边等一边抬头到处看美女哈，然后转身一稍稍退后的时候，哎，后面有个东西碰到我的腿，我回头一看，这是一个大概两岁左右的小孩，倒在地上。他的妈妈才从远处走过来，不晓得为什么会让那个两岁的小孩到处走，他就在我后面，我根本看不到他嘛哈，他倒在地上，发生什么事啊？整个人没有知觉，整个人不哭，也完全没反应。就闭上眼睛在那边，不晓得是晕掉还是晕死过去哈、哇，我最记得那种感觉，把我吓得快要哭了。无缘无故好好的等着一个台湾女人，结果撞死人了。然后呢，他妈妈就跑过来，我几乎讲了他妈的，我说他妈妈跑过来哈，要把那个小孩抱起来，那我就大喊嘛，哎，有没有警察？有没有守卫？救护人员，赶快打电话报警。然后手忙脚乱的时候，过了大概三四十秒吧，他妈妈呢就把小孩真的倒着，要真的摇啊，好像生完小孩又把小孩倒掉打屁股一样，弄了，然后突然那小孩哭，好像吐了一个口水出来，哭了，一哭就好了，就醒过来。
可能他时候被我一撞，他的头碰到地上就撞到、这个事儿啊，就说到一个什么呢、就是啊，谴责很容易哈，但是呢要想到我们自己要是真的碰见这个情况、我觉得啊，这是很具体的一个情况。你看现在这些人呢、给追的天罗地网的，你知道吗？这个记者就找找找找找，全找出来了。穿着绿衣服的那个男的，带这个小孩的那个女的，一个个就审问审判嘛，就是你为什么？哎，我看到有的那个带小孩的妈妈就是后悔。啊，就说，哎呀，我当时真是，我至少应该报个警啊！但是我就看，我怕吓着我的小孩，我就看流血了，而且说我这人怕血。那个男的有可能就是说，哎呀，我当时没太注意。有的人说没看清楚，反正说什么的都有啊。可是我就觉得吧，这个东西你要是假想啊，我们自己要是经过这么一个东西啊，我就觉得过去啊有一句诗叫做。此情可待成追忆啊、只是当时已惘然、我呀改成一个此情可待成追恨呢、只是当时已惘然。你有没有记得人呢有时候经常会碰见这么一个惘然的这个情况。当时比如就像我们刚才说这个司机，我今天就问、接我来的这个司机，我说你要是压着前轮压着一个小孩小东西，但你没看见，对，你知道是压着人吗？他说其实是知道的。他说但是呢会有那么一种就又说你会有逃避的心态，你会希望他不是人，他只是一个小石子，他只是一个纸箱，只是一袋垃圾，我过去了，我不会这么倒霉吧，先过再说。哎，就是你会有这么一种模模糊糊心理，就是你也知道是，但是在当时你这个惘然就觉得哎呀也可能不是吧，希望不是啊，对，也就不一定是，谁知道可能是个包裹，对，咕噔就这么过去，或者说也包藏着祸心，这祸心就是什么、即便是啊本能你，所以我现在甚至觉得这个人呢、你想要是我们开车啊，如果撞了个人，你这辈子没撞过人呢、你要是第一次撞人，你慌，你本能有没有跑的这个选项？我觉得我现在觉得我的道德观哈，我能原谅你跑出100米，因为我自己在完全不懂事的情况下，我可能，但是呢，100米我应该回来，就这个时候你理智慢慢回来，我倒是、这个、我还是能接受的。可是我开车倒是撞过人，我没跑，我刚相反，马上停车把他抓住，要他赔钱，因为他是那个年轻人，这是有法治观念的，没有，因为他乱过马路，我很惨，我这辈子啊。第一次唯一一次碰到人就是这样，开车我已经开得很慢，那个年轻人十来岁中学生穿着校服戴着耳机在两个公车中间穿过马路，我一去那边他撞到我的车上面，整个人飞起来掉下来撞破我的跑车的玻璃，那你说我能不下车把他抓住要求他赔钱吗？而且呢就是又婷刚才讲到一种动物、我就觉得让我很有联想，你说这个流浪狗啊，哎，你假想一下，就说这个人心中他们就说这种冷漠呀，要是在一个脏了吧唧的很多地上很多杂物的地上，你要是见着一个流浪狗给撞死了，或者有些时候你发现没有，你在路上见到一个给压死的死猫甚至是死老鼠，你的那个感觉啊也是不想看，对吧。哎，我再往前进一步，有些人在火车站附近会见到一个脏乎乎的那个小婴儿，你也不知道啊他是死是活，有的时候就放在垃圾堆旁边。哎，我也听过这样的事儿，很多人啊他就是那么他就过去了，你说他当然他是有点怎么着没良心，还是说就没爱心，但是他在当时具体的那种环境之下呀，你知道吗，这就是中国人说的那种事不关己啊高高挂起啊，或者说这个事情跟我自扫门前雪，自扫门前雪，各不管他人，反正那个东西，哎呀，其实他不是没良心，但是他把自己的良心呢、给盖住了，盖住了，装，就是自己蒙自己啊，自己蒙自己，就囫囵枣就过去了。你觉得是不是那么一种心理？对，我觉得肯定是这样的一个事情。再加上还有就是现在事情已经曝光之后的后面的一些记者追问，包括有人说，哎呀，那这个拾荒就是救这个小朋友的老太太。发达啦，好彩啊，猴彩啊，好运啊，拿那么多钱、这些反应表示说这个社会风气是这整个故事太有逻辑了，对不对？一定会有人不去救，因为后面竟然还有人幸灾，也不是幸灾乐祸，就是采取一种讽刺的态度去讽刺一个
救了人的老太太，怎么会是这样？非常凉薄。所以总结一句说，不是没良心啊，是说在中国社会，往往良心的成本太高啊。哦，当你想到良心的成本这么高的时候，你救了人，可能被害、被告，还被人家讽刺，对的时候，你成本这么高，你愿意付吗？你负担得起吗？我觉得这是重点。我觉得真的就是说啊，你看啊，当然他们是看见了。但是事实上你发现出现了一种叫视而不见的现象，这就是说明啊，眼睛是受这个心眼控制的，是吧？是受心眼控制的。你发现没有？我再解析一层意思啊，就是说他经过这些地方的人呢，你知道吗，他就是把自己的心的眼给蒙住了嘛，就装睁眼瞎，就装没看见，就弄那么过去。但是你看这个老太太，这个贤妹啊，这个真是很贤德的老妹子啊，他是干什么？他好像就是拾荒的，你知道吗？他是这十多个人当中啊，唯一真正会正视。你看他本来就在这儿拾东西嘛，他反倒相对之下是会正视这个小孩的，这么一个人。其他人觉得跟我没关系，跟我没关系，你知道吗？我觉得这个心理啊，我就似曾相识。咱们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这事儿我今天看见他们给我发那英语的，中国又出名了 ，CNN， CNN 都头条，就说这个我看不懂，他那英文大概就是压了一个小女孩，然后 ignore 就是不理嘛，就是街上的人不理。对，没有，这对于说理还是不理啊，其实这心理学里面一个很常见的研究范围哈、啊、题目，心理学家做过很多有意思的研究，比方说看人家理还是不理，怎么回答，要不要帮助别人呢？他们设计了不同的情境，比方说现在要你开车半个小时去一个地方，到了之后我就问你啊，假如什么请你帮忙，你要不要帮忙，然后你也是这样做哈。他们发现跟很多因素有关，比方说你开车的时候听的是古典音乐，很轻柔的音乐，那些人比较容易答应愿意帮忙人家哈。假如你开车的时候听着 rock and roll 或者很激烈的音乐，整个人在某另外一种情绪状态，你下车你就不会答应帮忙哈。受这个因素，还有白天跟晚上，还有这个甚至包括一个因素啊，很好玩的是说你是每个月的月最前面那几天还是最后面那几天，因为月初的时候你发薪水啊，整个人口袋的钱比较多，你特别容易愿意帮助别人。到月底了，你的钱花的差不多了，整个人也觉得疲劳，在整个月的生活状态很累，觉得 他都欠你的。你下车你就通常说我不要帮忙，整个人变得比较冷血。所以换言之说，我们人啊，要不要救人帮人，其实受很多因素影响，不一定是道德。但是佳慧，他有一样什么叫底线呢？就是说在有些事情上好像不能容忍什么说相对，你说你什么时间你睡好没睡好，那你要看见一个小孩濒临死亡，这个要不救啊，那就不称其人类了。那还有一件事，如果人的心里面是这么的，既然或许他逃走都是一种本能，就是一种我们防卫自己的一种反应，那他可以被逻辑被理性或被理解这样子一个，那法律上就是应该要回去补充这一块，对吧？在台湾就是砂石车也会这样，砂石车有多大才撞砂石，那常常在台湾的公路上面就会不小，那可以跟机车一起并行的，那个擦撞一下机车，那机车一倒，那砂石车五六个轮子啪啪啪啪就把它碾过去，那通常是那个机车骑士一定必死无疑。但是呢，他们也说砂石车这么大台，他知不知道他压过个东西？他也知道。但是通常我们最后呢，在台湾的这个几次的交通意外当中，发觉他们会把它压死，因为什么？因为砂石车本身有个集团。他们背后，因为砂石是个巨大的利益，他们背后会帮你打官司。你是说运砂石的车？运砂石的车的公司，我们叫砂石车。砂石车。对，那他的公司本身是个集团，他告诉所有的司机说，如果你压死人，我们帮你打官司，一个人我们赔250万台币。嗯，那律师费我出，而且是律师帮你打官司，你连法庭都不用上，心理压力少很多。但是如果你没有把他压死，他是变成植物人，或者是少一条腿、少个胳膊，他这一辈子你负责，不好意思，公司也不会帮你打官司。那这样的话，这个司机宁愿我有律师帮我打官司，250万赔掉，我这一辈子还有一个工作，我就把他压死了。所以这是现在台湾都法律都还在这个规定这个砂石车的所谓的强制责任险，就是说你。
就算逃掉，你都本身要付很大笔的一个金额，而且你要本身要出来面对刑责的问题。但这都是法律要去补齐，不然台湾有一阵子真的砂石车就是他们就来回撞，把他撞死了，那就是故意杀人罪啊。但是我觉得这要是证实，那就是最高死刑啊，在大陆。问题在这里啊，关键在于死无对证。对。你怎么说是故意呢？我五六个轮子过去，我可以说我不知道，我以为我压了狗，我以为你怎么知道过失跟故意之间这个界限谁来说？整个公路上就你们两人，后面的车怎么去跟你讲？而且砂石车，当然这还有利益的纠葛，背后可能有些是黑道啦，可能是更大的财团在支撑着，因为这是个巨大的利益。但是就是这个模糊线太模糊了，是，所以应该要法律去撑这件事情，让这个司机本身发觉我逃跑的成本。太大，不止道德，我还有钱的问题，我还有生活的问题，我得回来去面对这件事情。是，说起台湾，我有件事情啊，25年前发生，我真的见死不救哈，不是真的死啊，看到一个不好的事情发生，我没救，可是我一直在心里怪怪的。这是25年前啊，我在台湾大学附近有个电影院，我当学生的时候去看电影嘛，我就记得坐在那边。然后那时候的台湾的电影院还流行怎么讲呢？那电影院那个一排一排，好像我们今天去看演唱会这样，从高到低这样哈。那我坐高的，然后我发现比我低两排的呢一个女生，好像又停坐在那边哈，这样。然后呢，坐了没多久，然后有一个男的文涛这样一个，比你胖的，好胖的胖子，走过去坐他旁边。那我初时不为意哈，我就看电影，好像还看着林青霞的电影这样。然后呢就发现那个男生一边坐着一边有所动作对那个女生哈，有所动作。那我刚开始还看得很过瘾，偷看嘛，荧幕是戏，荧幕下面也是戏，上下那看着。后来看得不对劲了，我看到那个女生好像反正对，我看只看到背面哈，觉得很不自在很不自然的时候，我就怀疑她是在侵犯她。可是我又不敢相信自己的判断哈，假如我站起来见义勇为怎么办？万一他们是情人，谈恋爱，对，谈恋爱这样子，玩 SM 呢？你对对对，而且还破坏了我看的快乐哈。那我一直没有，结果呢，演完了，一演完的时候，那个男的灯还没开，那个男的已经站起来走了，那就表示有问题。那我走，我也离开电影院了嘛。我离开的时候，经过那个女生旁边，回头看她，她就哭。那就确定了嘛，他是被侵犯哈。那我就觉得说，就小事情哈，对我来说，生命中很多事情里面一件事情哈。那我觉得说，对那个女生可能不是小事情，可能这个阴影啊以后很大。那对我来说，我就觉得非常惭愧哈。所以你判断错误是很可能是很严重的事情。所以这个救人呢、确实是一个很复杂的事儿。我给你看看这个照片，你刚才就讲这个完善法律。这个就是当年著名的那个南京的彭宇啊，是这个传说吧，他是扶老太太，结果最后法院一判，因为也是没有对证啊，没有对证。当时你看，我后来在参考消息上就看，还引用咱们法院的这个判词，说这个中国社会现在这个遇到道德这个困惑哈，说这个如果是被告是做好事儿。根据社会情理啊，这个在老太太的家人到达后，完全可以说明事实，而且自行离开。但是彭宇没有做此等选择，他把老太太送到医院了哈、说他的行为显然跟情理相悖。然后呢，法院认为，如果彭宇是见义勇为做好事啊，更符合实际的做法是抓住那个撞倒原告的人，撞倒老太太的人，而不是先去扶老太太。这法院教我们教。所以后来不是那个什么卫生部还出了一个法律说告教大家怎么样救人。是你得先判断、然后打电话，就是卫生部还。这个卫生部，所以我发现有些时候中国的这个情绪啊，这个卫生部也有点冤。这跟你 SOP 有没有这个标准。卫生部他每年，他后来说他每年发很多通知，就这种抽羊角风的。就那怎么救？但是呢，媒体就挑出这个救老人啊，卫生部说先别动他。对，其实有合理性。你比如说心脏病急性发作的，这我教给你们，你是不能动他，你不要移动他，你在他兜里掏那个，他一般有这个硝酸甘油啊，或者救心丸，在他舌头底下含着，然后等缓解了或者再叫医生什么的。所以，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
我怎么就是有见到这种事儿，我老有一种感觉啊，就觉得这个当事人呢、啊、头脑昏聩，是昏昏的，你知道吧？那个时候好像是一些基础的动物本能在主宰着这个选择，跑或是什么。你有没有这么一种感觉？就是应该他就是，我觉得这是本能，一定会告诉你说，因为你知道不好的事情发生了，所以你当下一定会告诉自己说，没有，不是，他不是，先否认嘛。是不是那个跟我有没有关系？先否认。那个心理学是不是也是说，当你发生做错一件事的时候，你一定会先否认它，然后呢，再慢慢去回想这件事情是不是事实，接着你才是是不是接受，接受以后再面对。那你一定要这四个步骤，但是通常我们在前两个步骤，我们已经就不在事发现场了，因为你要先否认它，然后呢，你才能再回想一件事情，然后最后要接受，接受以后你才能再回去面对，这是太多步骤了。所以我觉得就是这完全个自我防卫的反应，自我防卫、就是、自我防卫、嗯、所以自我防卫是没错，心理学最每个人心理最基本的嘛。可是人的计算能力是很强的，人脑真的任何高速电脑都比不上我们人脑的计算，所以我才会说我在中国良心的成本这么高的时候，其实你刚说的种种防卫的过程里面，你已经想到了假如你留下来会怎么样，你逃掉会怎么样哈。所以这个一计算下来呢，除非你有很强烈的道德感，或者一般你不断提醒自己啊，做好事，英文叫 do the right thing， 不管碰到什么疑难啊、困惑，反正做正义的事，对的事哈。你没有这么思考时观的话哈，到最后很理性的算，你一定选择跑路。这个，但是这个啊，我也觉得有的什么，咱们对有些事儿啊，是不是聊得太过分了？太爱聊了。这个好像有一种思维方式啊，就是把个案当成全体，就是说一出一个什么事儿，哎呀，现在道德败坏了，但不能救人了。因为你要在媒体上老这么聊啊，强化了这个，强化了，也确实提醒人碰见老人的时候，你知道，我就问一个美国人，他说，哎呀，这种事儿我要是知道，在美国就是撞彩了，很少的，我们碰见人还是要救的，你看。